暑期看啥片儿？7、8两个月还有哪些重磅电影值得一看？这期视频我从暑期档即将上映的55部电影里列出最值得一看的10家排行榜，并按照导演、演员、制作、故事、前期口碑、预告内容、影像风格等标准进行期待值排名。至于先后，仍是我的个人判断。你们要是有更期待的电影，一定要在弹幕和评论区和大家分享。也希望大家说说对这次列出的10部电影，你们有哪些前瞻判断和硬钱吐槽？大家好，这里是午夜场，我是为了做前瞻榜单看了30多支预告片的费克，咱们继续开盘。暑期档最值得期待的10部电影，第10名《恶意》。本片由张小斐领衔主演，这是他在贾玲的热辣滚烫后最新参与的重头片。《恶意》围绕一桩凶杀案展开，案情本身扑朔迷离，更别说网络舆论、媒体大咖还深度参与其中，左右了案件的整个走向。片中身患绝症的小女孩突然坠楼身亡，小女孩的母亲一口咬定是女儿看到了护士偷情做小三的脏事儿，才被护士杀人灭口。然而随着案情推进，母亲却成了被怀疑的对象。之前带节奏说护士是凶手的媒体大 V 被流量反噬，成了众矢之的。真相到底是什么？谁才是操控一切的恶人？成了最大的悬念。不难看出，这部电影的反转量级应该不小。本片由陈思诚一手操盘，由他的门徒陈家班的蓝木宽、姚文艺联合执导。这2个人之前都参与过《唐探》剧集，拍悬疑搞反转算是看家本领。但蓝木宽也指导过《回廊亭》这种4.9分的电影，所以虽然《恶意》是那种以犯罪悬疑打头阵、以媒体舆论做内核的严肃电影，但它到底会成为陈凯歌执导的《搜索》那样的优质片子，还是会沦为周冬雨主演的《热搜》那样的拉垮烂片，目前还不太好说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本片的原著小说《恶女阿尤》和韩寒渊源颇深，所以韩寒的公司庭东影业也是本片的出品方之一。本片上映日期7月5日。第9名《脱缰者也》。这部电影据说是用文艺片的手法拍摄商业片的故事，导演曹保平不可小觑，像他之前执导的《厘米的猜想》《狗13》《烈日灼心》，都是在保证艺术水准的同时，还能把故事编得跌宕起伏、错落有致。不过这一次的《脱缰者也》延续的是他9年前的作品《追凶者也》的路数，看来是要打造者也系列了，就是那种把方言和黑色幽默相融合，将小人物的命运和突然间的犯罪做嫁接的搞怪电影。风格嘛，大家联想一下张译饰演的5星杀手吃米线的名场面就行了。故事讲述了郭麒麟饰演的男主角马飞，在各种挫败不如意的情况下，拐走了小外甥，2人就此开启了一段十分疯批、异常癫狂、相当抽象的冒险之旅。一路上，他们还遇到了各种三教九流的人，有的疯狂，有的傻愣，有的狠辣，反正就是状况不断，整活不停。影片特地把故事放到了2000年左右的天津，主打的就是天津卫的逗趣方言和野蛮生长年代的市井百态、人间烟火。脱缰者也的影像风格、艺术水平照说不错，导演曹保平都凭借他拿到了今年上海电影节金爵奖的最佳导演。不过观感和口碑嘛，可能得慎重下。据不少在上海国际电影节上提前看片的影迷分享，这片子有点雷声大雨点小。本片上映日期有点晚，8月29日。第8名《花样少女杀人事件》。对于这部电影，我最大的期待肯定是张子枫的表演，以及他和马伊琍的母女对手戏。单看这个眼神的暗黑程度，打算刀一个人的微表情细腻度，就可以看出《唐人街探案》里那个光用眼神就能让人做噩梦的斯诺终于回来了。本片聚焦一对让人窒息的体坛母女，张子枫饰演的女主角想成为滑冰场上的绝对王者，也想得到母亲的绝对认可，但另一个天才少女突然闯进了她的生活，严重威胁到了张子枫的地位。与此同时，马伊琍扮演的母亲同样也是滑冰教练，明显偏向那位天才少女，这让张子枫很是憋屈，非常紧张，动了杀心。只不过最终这个天才少女的死亡是张子枫所为，还是马伊琍下了一盘大棋，就得等到电影上映后才能揭晓了。这部电影的看点，一个是东亚家庭里母女之间相爱相杀的关系，另一个是电影的画面感很特别，冷色调的压抑氛围中透出了一股肃杀危险的气息，有点病态的味道了，属于是。导演周景豪是个新人，但监制陈正道是个老手，很会拍女性群像。他最出名的应该是剧集《爱很美味》了。这次的花样少女杀人事件算是陈正道和张子枫的第3次合作，前2次一个是主打悬疑惊悚的秘密访客，另一个是主打青春爱情的盛夏未来。目前唯一有点担心的是，本片的故事和黑天鹅、爆裂鼓手这2部同样暗黑系的电影很相似，所以千万别撞车啊！本片上映日期7月18日。
暑期档最值得期待的10部电影，第7名，你行你上。足足有7年没导电影的姜文终于出新片了，我可太期待了。片名你行你上就透着一股子姜文式的张狂嘛。本片聚焦世界级钢琴家郎朗一路学琴扬名立万的经历。姜文自导自演，在电影里扮演郎朗的父亲郎国任，留着一袭80年代特有的泡面头。喜剧女王马丽扮演郎朗的母亲周秀郎。其他的演员还有于和伟、雷佳音、葛优、胡歌、甄子丹、辛芷蕾、王传君等，阵仗非常大，可谓是全明星阵容了。从目前放出的预告片来看，虽然是传记片，但它的魔幻感、癫狂味、喜剧风非常明显。一边是姜文不断的叩问天花板上面是啥，一边画面中闪过形形色色的人物，既有姜文式电影那种雄浑豪迈的镜头，又不乏搞怪迷惑的浪漫。对于姜文的新作，我本应该是无脑吹的夸呀，毕竟这可是拍出过《让子弹飞》《鬼子来了》的大神级导演。可考虑到他此前的2部电影邪不压正、一步之遥的观感，我还是略微收一收期待值吧。他到底是为了某碟醋才包的饺子，还是既有香喷喷的醋，更有货真价实的饺子？这就很薛定谔的猫了。有人甚至提前唱衰，说这大概率是姜文版的三枪拍案惊奇。我更怕这是姜文版的外太空的莫扎特啊！如果我打脸了，请记得在弹幕和评论区提醒我。本片上映日期7月25日。第6名，《侏罗纪世界》重生。算起来，本片是1993年《侏罗纪公园》之后该系列的第7部电影。在今年的暑期档里，这也是我最愿意到电影院怀旧一下的好莱坞大片了。没错，比起隔壁 DC 家的超人，我还是更愿意看恐龙。毕竟超人的故事还是那些，但恐龙每隔几年在大荧幕上带来的冲击力还是挺过瘾的。说回故事，《侏罗纪世界3》里的事件发生5年之后，制药公司为了从恐龙身上提取 DNA， 专门雇了特工和古生物学家潜入秘密小岛。与此同时，一个乘船探险的普通家庭也在这片危险之地四处晃悠。不用说，这2帮人估计得结成对子，共同面对岛上大大小小、奇奇怪怪的恐龙，在他们的牙缝里逃出升天。据说，制片人斯皮尔伯格为了让重启之作回归90年代《侏罗纪公园》的老风味，特地邀请前2部的编剧大卫·凯普撰写剧本。所以这一次的故事谈不上有多新，只能说怀旧老妈给怀旧开门，怀旧到家了。这基本上就是第1部里2个小孩组成的家庭线和第2部里科学家组成的探险线的究极缝合体嘛。寡姐斯嘉丽·约翰逊扮演的女特工，确定不是第2部里干趴霸王龙的光头猎手的性装版吗？当然了，故事怎么样，对于这个系列来说确实影响不大。恐龙的种类有多少？变种恐龙吓不吓人？新技能点又有哪些？能不能制造出名场面？这才最重要。考虑到导演加里斯·爱德华斯曾经指导过《哥斯拉》和《星球大战外传》《侠盗1号》，照说在处理恐龙戏份时应该过得去吧？你们觉得呢？本片上映日期7月2日。第5名，南京照相馆。今年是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胜利80周年，一批反映此类题材的电影接连上映，本片就是其中之一。它用以小见大的手法，讲述南京大屠杀期间日本侵略者丧心病狂的反人类行径。片中，一群居民躲在照相馆里避难，为了能活下来，他们被迫给日军摄影师冲洗底片，但这些底片上记录了日军大屠杀的罪证。日军当然想要掩盖真相，但这些幸存者打算把罪证送出去，将日军的滔天罪行公之于众。片中的大量场景都还原了当年的真实世界，尺度应该比《金陵十三钗》《南京这些曾经的大屠杀电影要触目惊心的多。打算去电影院观看的朋友，请做好心理准备。我之所以对南京照相馆有些期待，除了题材因素，另一个重要的原因是导演申奥。他在2年前同样是暑期档，曾指导过票房大卖的《孤注一掷》，就是那部反映电信诈骗的犯罪片。申奥的片子确实没有很独特的影像风格，也没有多新颖的叙事技巧，但他强在能明白大众的观影需求，知道怎么用通俗易懂的手法讲好一个故事。在我看来，对于南京大屠杀这种严肃题材，如果一个电影导演能让更多的老百姓走入电影院，重新了解那段历史，毫不膈应地看懂故事，这本身就是莫大的功劳。本片上映日期8月2日。第4名，《聊斋》狼若寺。去年这部电影的先行版预告出来的时候，就非常期待了。那时候以为他打算用动画形式翻拍《倩女幽魂》，现在才知道《倩女幽魂》的原著故事聂小倩只是这部电影的一小部分。实际上，本片总共有6个故事。
具体来说，本片讲述了青年蒲松龄夜宿朗若寺，结果被一只蛤蟆和一只乌龟抓到了井里，听这两个小怪物比赛讲故事。这个故事线贯穿始终，叫做井下故事。其他5个支线故事分别是崂山道士、莲花公主、聂小倩、画皮和鲁宫女。这5个支线故事全都改编自《聊斋志异》，也就是说，本片是部集锦电影，这也是为什么片长有2个半小时。这5个故事，有的是逗趣喜剧，有的是童真闹剧，有的是奇情悲剧。总之，画风、故事、节奏各异，既有传统文化的元素，又不乏现代价值观的内核，属于全年龄段都比较适宜的合家欢电影。主创们还将5个故事总结为见贪心、见真心、见乱世情、见夫妻情、见生死情。我对《聊斋》朗若寺的动画质量一点都不担心，毕竟是追观动画这样的大厂出品。之前的《白蛇缘起》《长安3万里》都能看出这家公司的硬实力，只是具体到故事能不能说得有趣，节奏会不会拖沓，就得看原片才知分晓了。本片上映日期7月12日。暑期档最值得期待的10部电影，第3名《731》。这部电影绝对是整个暑期档尺度最大、惊吓值最高的战争片。它聚焦于臭名昭著的731部队，在黑龙江哈尔滨地区把大量的中国人用作活体实验，而且实验手段残忍至极，亘古未见。由此竟然得出了在零下30度的环境中，人体暴露超过2个小时将导致不可逆的组织坏死这个结论，而且还被日军直接用到了朝鲜战场上。所以你可以想象，这帮散尽天良的731部队到底对我们的同胞做过什么。本片的故事据说是通过姜武饰演的小人物他的曲折命运来揭露731部队各种骇人听闻的实验手段。731虽然题材大胆极为罕见，但它不是首部聚焦此类题材的电影。早在1988年，导演某敦福就指导过非常大胆的黑太阳731，这是很多80、90后的童年噩梦。导演某敦福本人也是一位非常独特的艺术家，后来接受有关黑太阳731的采访时，他也说出了友好归友好，历史归历史这个观点，现在被很多人引用。回到731这部电影，同样作为导演的赵灵山为了拍摄本片，据说耗时11年，翻阅了大量的历史档案，访问了137位幸存者及其家属。从还原历史的角度来说，肯定是值得期待的。不过考虑到赵灵山之前仅指导过的2部电影《我的前任是极品》评分6.1，铜雀台更是只有5.3分，所以还是稍微降低一点点预期吧。本片上映日期7月31日。第2名，长安的荔枝。要说暑期档认真搞笑的片子，那还真的不多，不是严肃的历史战争片，就是悬疑惊悚片。真正能把搞笑当作事业来做，将喜剧视作技术活死磕的，似乎只有大鹏的《长安的荔枝》。电影的故事有杜牧的2句诗演化了：一骑红尘妃子笑，无人知是荔枝来。荔枝产自岭南，大体就是今天的两广地带，而杨贵妃身处长安，两地横跨5000多里。荔枝本身就是娇嫩货，3日鲜，在那个没有冰箱冷藏的唐代，怎么从岭南运到长安呢？整个片子说的就是这么一件荒唐事儿。男主角李善德从杨国忠手里接到任务，成为荔枝使。他原本以为这是泼天的富贵，没成想是送命的福报。电影里既有小人物的荒诞经历，更有打工人的真实写照，算是很接地气了。其实有关故事，相信很多人都比较熟悉了。一是因为电影的同名小说就是畅销书，二是因为雷佳音主演的剧版前不久刚刚热播。我之所以对影版还挺看好，觉得他的喜感不会差，是因为这10年来大鹏本人的实力是在稳步上升的。他在2015年执导的首部电影《煎饼侠》观感挺差，豆瓣评分也只有5.8。到了第2部《缝纫机乐队》，明显改观，升到6.6分。第3部《吉祥如意》用伪纪录片的手法聚焦中国原生家庭中复杂的情感关系，拍的已经不错了。而到了前2年的《保你平安》《热烈》，就能看出大鹏已经适应了中等成本的商业喜剧片的路数。总的来说，大鹏的电影既有不错的完成度，还能让观众看得畅快，这对于一个商业片导演来说很难得。这次的《长安的荔枝》制作成本、演员阵容、服道化水准，在国内明显属于大制作，就看大鹏这一次能不能接住这泼天的富贵，打造暑期档的爆款。本片上映日期7月25日。第1名，冬季档。之所以把这部列为暑期档最值得期待的电影，原因在于它的故事极富传奇，引人入胜；它的阵容吸人眼球，演技不俗；它的技术相当领先，算是首次。具体来说，本片的故事同样发生在抗战时期，但不再是我们熟悉的两军对垒、枪炮轰鸣，而是讲述了1942年日军用货船押运1800多名英军战俘时，中国渔民勇敢拯救盟军俘虏的故事。其实这个故事对有些观众来说应该不陌生，就在去年
9月，方励执导的纪录片《里斯本王沉没》便聚焦这一事件。只是这部纪录片覆盖的范围更广，跨越的年代更长，而东极岛的故事很集中，专门展现渔民如何冒险救人的惊险过程。至于阵容，既有像倪大红、陈明昊、杨浩宇这样的戏骨，也有养眼的倪妮、新生代的吴磊。当然，我最关注的还是饰演男主角的朱一龙，他在里面的扮相健硕孔武，散发着血性和野性的魅力，让人想到了《赛德克·巴莱》里面的角色造型。而且朱一龙的演技这几年进步很快，表现抢眼。《人生大事》里的莫三妹，《消失的她》里的渣男，《河边的错误》里的刑警队长，《负负得正》里的黄振开，这些片子的品质好坏暂且不论，朱一龙扮演的这些角色还是可圈可点的。加上东极岛还是部电影重工业的巨作，水下戏特别多，进行了高难度的潜水实拍，里面的海洋视角堪称世界级，这就让人相当期待了。本片上映日期8月8日。以上就是这一期暑期档期待值的排行榜了，希望能帮到大家选片看片，不花冤枉钱，不踩烂片坑。如果能动动你们的手指，给上一键3连，那就太感谢了。这里是午夜场，我是费克，咱们下期再会。